啊，你们平常有对减糖有概念吗？有。大侠看着我，看地上去哪里？你有？有，因为我老公就是有在减脂啊。对，所以他就会比较要求。Oh, OK， 我老公也有在减脂，我们那时候的低减，他是减地上的脂肪起来。但是我们以前以为减糖是从半糖变成微糖，我们就想说啊，我们是在过减糖，三分，对，就殊不知还是减错了。哦，两位有在煮吗？两位不知道为什么来的？有啊，我平常都会煮啊。他们到现在还不知道这个什么单元。对，我平常的兴趣就是煮菜。减糖，减糖，这个有，我是很。健康的妈妈，你为什么讲得很心虚？我是很健康的。所以 Echo 今天真的是来探咖的就对了，是吧？后面那两位没有，真的，老师等一下吃吃看就知道。哎，但说不定今天冠军就换人啦。对，这边叫做也不要那边乱拳打死老师傅。好的，是的。好，第二届听猫厨艺争霸赛正式开打。我们第一阶段马上就要开始了。第一阶段，我们要请评审长走到他们的前面，好看一下这便当好不好吃，由他来评断好不好吃。有请评审长。好不好吃有什么好分开讲的？没有，他可以。我刚有没有想说好不好看？好紧张，准秀子了。到底是卖相好还是卖个垮？得奖的是卖相佳，恭喜二号。爱宝，哇！爱宝第一阶段马上拔得头筹。哎，我解释一下啦，我解释一下。其实我觉得我很少看到珍珠丸子用糙米用煮币啊能够做的这么圆满，因为煮币很难粘在一起，很容易松掉。然后他做的很完整性，然后他又用那个豆皮做出来的那个烧麦，完完全全就符合升糖的这种概念。嗯，哎，很符合升糖，符合减糖升糖的概念。排解排解，豆皮是排解的减糖吗？豆皮哎，豆皮是蛋白质啊，蛋白质是绝对是减糖的。对，豆皮是完全符合的。它的那个千张皮其实就是豆皮下去做的，所以百叶千张对，或者是腐竹都是豆类的。豆制品，对，豆皮是豆那个蛋白质含量第一名的吗？对，它是比较好的蛋白质，是吗？植物性的，对。所以恭喜，爱宝，恭喜！没想到，那陈欧大哥还要选一个麦克垮，麦克垮，麦克垮，第六号。自己举手。哦，排水，怎么了？他的表情怎么了？不是，因为呢，你的看起来真的像我小时候上国小的时候蒸出来的便当。你知道那个经过，大概经过4个小时蒸完了之后，就是跟腐尸一样，就是跟出土文物有点一样。那颜色可以再颜色可以再水水再跳一点点，所以我觉得现在隔壁的辣椒真的要带给先生，在工作心情愉快，那个午餐的颜色。哎，老师，我只是卖相不好，搞不好我吃起来很好。哎，这倒是真的，对不起，失敬。不过我只是就颜色的，我们就是说，就叫做色彩心理学，色彩色香味，对对对，色彩心理学了。评审长没事，也不用跟他们解释那么多，对。我们选出来就选出来，还要解释。